颗粒垂钓青鱼的时候非常常见的这个漂向。这样的漂向你打到了吗？打，打，打它，打它，再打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蚂蚁哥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浙江的临安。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在这个混养塘主钓青鱼。现在开始。在这个混养塘里面钓青鱼呢，相对来讲呢，比这个纯的黑坑青鱼呢要稍微费窝料一些，因为这个杂鱼呢比较多，包括这个季节它连用，它也对颗粒是非常感兴趣的。你在把这个青鱼完全诱到窝子里之前，你要确保你的窝点一直是有料的。那么直到这个青鱼进来，整个小鱼呢就消停很多了。一般来讲，青鱼呢它不会一条进窝，所以说我们在做窝子的时候呢，你前期刚下竿的时候一次性打猪窝，比如说你打个什么半包颗粒，带个什么3斤螺丝啊。因为这个混养呢，像这个季节呢，其他的一些鱼种呢，老板一般放的比较多一点，但青鱼呢往往呢比较少，多数呢都是这种放钓的老华鱼，塘里的老鱼。那么这种鱼的话，中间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过程中呢，尽量呢不要去频繁的去打窝。中鱼之后的话，补个几勺。今天我们没有准备螺丝啊，全部是颗粒打窝，然后双钩挂颗粒来做钓。我们就打这个钝口，不用很黑漂啊。没拧紧，没拧紧，没拧紧。啊，3斤3斤，这边都干。受长条型的啊。哇塞！哇，那窝子炸的，我的天哪！看到吧，炸窝子炸的一片多大，窝子里鱼有啊，典型的就是50鱼，知道吧？这个位置的水深呢，大概是4.8米左右。然后我们今天呢，现组搭配呢是8+7，配一根70公分长的4.5克的浮漂啊，因为这个水深快接近5米了。这太猛了！拿一下杆子，我来补一下窝子。哦，差一点就被它拔河了。哎呀，炸窝了，炸窝了，炸窝了！可惜了，可惜了，炸了一大片窝子啊！现在下午的2点半，这个时间呢，炸窝的话，再聚窝就难了。这个都是一早上零零散散聚的鱼，到现在在窝点附近，这一炸难了啊！毕竟现在是这个下午时间段。我们先打一杆手啊，不要着急补窝子。因为这个窝子前面呢是有几条鱼在里面，刚才我们铆的一条，但庆幸的是我已经牵起来一点，没有在窝点里面炸。如果你着急忙慌的去补个3勺4勺的话，动静太大，有可能窝点有鱼也会吓跑。那我们先试一下，大概守个10几分钟看看啊。因为这个时间段本身聚窝也比较难，你不要以为打个几勺窝料这个时候能聚过来，它跟凿口不一样。
万一就是说这个10几分钟窝里还有鱼没下跑，那么你还能钓到它。啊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哦，这么猛啊！这个鱼这么发力，这么猛啊！这个天气转阴了，吹风，明显呢给口给的比较果断了。连续的这种，有注意到那个漂吧？小点，就这样连续的上下这样。哎，这个也是比较少见的一种漂象。小奶青，你看。一条翘嘴，哎，双尾，双尾，又是小扁鱼，江扁，江扁，吃完就顶漂。所以说我们在垂钓这个混养塘的时候，为什么说它有点费窝料呢？因为像这些扁鱼啊、翘嘴啊、鲤鱼啊、鲫鱼啊，包括这个鲢鳙，它都会去消耗你的这个颗粒。像我今天呢是没有准备螺丝啊，全程颗粒。那一般大家玩混养塘呢，尽量还是备一点螺丝，去留点底窝。那我们就收竿不钓了。今天视频呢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会，拜拜。